这边我跟大家补充说明一点，就是半径转折的部分。首先我们这边画个圆，画好之后，我们这边随便画一些线出来，线段出来。好，半径转折的部分，我们点它一下。第一点，它会叫你选择一个弧或一个圆，确定之后，指定中心位置，比如说这个地方，确定好之后，按确定，它会出现，它会叫你选定转折的位置。第一点，好，接下来我们第二点，确定好之后，它会出现一个转折的角度，它这边可以延伸。确定好之后，它会出现说这边到这边的半径为12，它会出现这样一个弧，一个 Z 字形或是其他的一个。符号那样，这样，我们还是要谈到 UCS 的部分。UCS 叫做坐标式，大家看那边左下角有个 X， 上面是 L， 然后横我们的前后，这边的前后啊是 Z 轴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哎，我首先我们打上 UCS， 确定好之后，它会出现这么多的选项。这边出现很多选项之后，我们把它打上零。我们一些坐标都一定要重定零点零点零点零。确定好之后，它这边就出现说这边的坐标，在这个工作区域的坐标，为零，X 轴为零 ，Y 轴为零，零点。这个坐标为零点的部分。这个地方一定要做设定。另外一个地方很重要的就是世界 ，UCS 确定好之后按 W， 确定，这个叫世界，它会恢复到零点和零点的一个画面，原始的，就是一开始的画面。再来谈到比较基本的多重引线，首先我们在，这上面我们就随便小老鼠。20.20，确定好之后，这个矩形为逗点为20为20。好，我们先把它延伸 copy 出来 ，copy 四个出来，然后我们先来找多重引线的部分。多重引线在我们的上方，大家直接看一下。我们点它这个位置。我们在任意一点呢、啊，我们随便点，抓起来第一点，第二点放开，它会说。在文字的地方，大家可以打任何的文字，或是一些中文，或是英文，或是数字。我们打上123好了，按确定。确定好之后，这边有一些节点啊，我们可以作为调整。点它一下，按右键。这边可以拉为作为一个调整。我们再一次框起来，点它一下。我们可以调整这个。多重引线的锁点，来调整它的位置。那我们也可以把它给 copy 出来。这个物体叫123，这个物体也叫123，我们可以多重 copy 出来。这个部分叫做多重引线。大家仔细看，这边有一个叫做加入引线，我们点它一下，再点这边引线的部分，它就会出现。在这边的转角的节点会多一个箭头。点它之后，它可以连续点，可以在边，比如说这边都是123的标注，我们可以这样，123的物体，我们可以以后产品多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来下去做，这边叫做一个移除引线，我们把不要的引线给删除掉，点它一下，快点它一下。再点它一下，点它一下，按 Enter， 点它一下，按 Enter， 我们再一次点它一下，按，点好，点它一下，按 Enter， 那出现那个三角形，有点像三菱的三角形，点它一下，按 Enter， 它就可以把引线给移除掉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谈到，
对齐多重引线，对齐多重引线，我们先点第一点，第二点，第三点，它按确定，按确定，确定好之后按左画出的左键，它问你说你想要对齐哪一个方向，比如说因为这三个的部分呢、啊，并没有很水平啊，所以我们拉到第一个节点的部分，停它一下。这三个部分，一二三，这三个部分已经变成一个水平的部分，水平垂直的部分。来，我们来点到这边，收集多重引线，就是把所有的引线给收集在一起。点它一下，第一点，这是我想要指定的点，按确定，然后第一点，第二点，第三点，确定好之后按确定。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刚刚已经点三个了，然后我们这个部分会在最后面的课程，比较进阶课程再跟大家讲解一下，这三个多重引线。那我们现在比较重要的部分呢、啊，大家来这边，点它一下，按修改。这个部分呢、啊，大家记得这个部分，相当重要，就是说引线的结构和文字的结构。比如说引线，你想要多点还是多个选点，它会多个节点。我们这边设定两个，拉出来第一个节点，第二个节点。这边的话是文字设定，你想要设定为图块的部分，它会出现图块编号，它图纸编号，图解的解说，一般都是这样，一般都是圆点或是线条的部分。我们今天来设定圆的部分。中心延伸，或是侧点、插入点延伸。好，确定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来抓一个图层出来。刚刚有设两个节点，第一个、第二个节点，然后它会叫你这边输入一些文字。我们再重试一次，点它，第一点、第二点、第三点，确定。他要叫你输入标签的文字，我这边输入一二三好了，确定好之后，这个标签里面呢、啊、会出现一二三的符号，大家可以用 A B C 或是其他的音来标识一些像机械模区的部分。我们现在点它两下，标签的部分也可以在那边重，也可以改一二二，确定，也可以在那边做更改。比较重要的多重引线的部分先介绍到这边。